们现在来介绍手法的工具。我们第一个要介绍的是手肘。手肘是最常用的，它应用上有2个。第一个，手心向下。一般我们手心向下用的就是手肘这个尖端旁边这一点，然后做前后。第二个，掌心向上的，用手肘骨这个最尖端的这一个。那这2个手法，它的动作以操作者而言都是前后的。一般如果要用到枕骨还有臀部的骨旁，它还要往外旋转，然后直接再插进去。那如果到颈椎的时候就不用，就直接这样放着，然后沿着这个骨旁这样按。第二个手法是豆状骨。豆状骨就是这2个，一般是用在舒缓，也可以当作治疗用。那一般是压在筋上，也是做前后。第3个手法，前头法。一般是患者侧躺的时候可以应用的，那就是用这一排，那顶进去，然后再用手腕这样上下拨筋。食指法，拇指跟中指压在食指的第2节指节上，上下压紧。好，最后一个手法就是拇指。拇指一般应用最常用的就是侧面，侧面顶进去之后，然后前后来回。那拇指指腹还可以当作舒缓用。我们现在来介绍操作手法的补充。好，我们现在来补充手法工具的应用。第一个，先要讲到的就是拳头法。拳头法一般最容易犯错的就是拇指的位置，夹的位置有问题。有些人这样讲，这个是错误的。正确的手法应该是上下顶住，然后施力点就在这个骨头，这四个骨头直接顶进去。那食指工具的用法是拳头法的延伸，它只是食指稍微出来一点点，夹在中间，中节上，上下顶紧，这个就是食指顶法。但是一般食指顶法最容易犯的是这一个太下面，这个要会摇晃，这个指节就会摇晃，所以还是要在中节。有些人是这样拿，这个也不能夹紧，也是错的。所以食指顶法它正确的位置就是这样。工具如果拿不好，揉下去它就会松软无力，上下夹紧，就会很扎实。好，那再谈
拇指的侧面按法，一般最容易错误的应用是轻轻按在皮肤上来回搓，那搓久了，这个皮肤就会受损。正确的按推方法是拇指侧面靠这一个，然后直接顶进去，也是要顶进去之后，然后再来回按推，来回按推，这样才不会伤到。一般拇指的顶法，大部分都用在手背的隐状肌跟脚背居多。那如果指甲留太长，也会把皮磨破，所以使用拇指的按推，一定要先把指甲剪短。也有人拇指按推的方法，他不懂得把整个拇指顶进去，然后来回按推，他只是靠着拇指这样顶进去，然后用拇指的力量，这样是不够的。最好还是怎么样，整根拇指顶进去，然后整个手在动，而不是靠着拇指在动整个手。那如果靠拇指这样在动，拇指也容易伤到，这样也没有力量。我们现在来说拇指指腹的舒缓方法。拇指指腹的舒缓方法，一般是在这个部位，那按推是在这个部位，这样舒缓的面积接触比较大，比较有效。好，那我们直接按给大家看，直接这样按下去。按下去，因为两边都是骨头，所以我们还是前后来回做舒缓动作。好，这每一指节间都是这样舒缓。